锵锵三人行，这个钱是吧，是咱们想的最迫切的事情啊。所以呢，自己没有本事，我们就整天爱看别人，对吧？最近有一个人好看，你可以看看他的这个照片啊。这个当然，如果是中国发了财的，这一般都是戴着头盔去领奖的，对吧？这个人他是其中一位数学家，在澳大利亚，你知道吗？19个数学家组成一个叫庞特俱乐部，说都是数学天才，纵横赌场多少年，就是他就是不懂中国人的这个老话，就是做人要低调，你知道吗？生活太奢华了，引起了澳洲税务局的注意。这一查发现，偷漏税至少9亿澳元，他在赌场他赢了多少钱呢？他赢了至少24亿澳元，24个亿的澳元，相当于120几亿人民币，啊，120多亿人民币，就这帮孙子，你说，那不是孙子，这现在他们是爷，好家伙！但他面临了一个法律上的一个挑战，因为现在他说他逃税啊，是指控他们专业赌博，因为赌博呢，他们的法律规定是赌博来的钱是不用交税的，因为赌博是不是肯定的收入，你去赌也可能输掉，所以其实你是冒着风险的。所以他们的法律其实是他们从来不收赌博收入的钱的，除非界定他现在要界定他说他是什么，他不是业余赌博，他是专业赌博。哦，职业，你这是职业，个人专业赌博了，你这赌博变成你的工作了，这个在他们历史上据说也是第一次。所以现在发出这个传票啊，要扣他这个钱啊，他们自己的法律界也还是有这个争论。这蛮奇怪的，我赌钱赌了48年、今年49年了、对然后呢，为澳门做了很多贡献、对，我是第一次听说赌钱赢回来的钱需要缴税。不，我知道有一个部分，比方说你在澳门摇那个脚趾老虎，你赢了100万，那需要缴税的哈，它是在税金里面哈先扣起来，从你奖金里面先扣起来。可是假如我在澳门的赌桌上面赌，我是不太知道原来需要缴税的吗？在其他国家哈、所以他这个东西，所以就是他徐老师说的对啊，就澳大利亚有一个赌博收入免税条款，对，但是说这帮人呢。这庞特俱乐部这一查账，就是他们的结论就是你是专业的，你是以此为业，职业的挣这个钱的，你职业的劳动挣这个钱，跟咱们做主持人本质上没有两样，你知道吗？那我搞不懂就在这里，因为赌钱有可能输的嘛，你就算同样花了，假如我今天学他们一样，我每天花10个钟头在澳门的赌钱，在赌场里面赌哈，我最后可能输啊。我想他用他做一个职业，我没有保障我的收入。是不是你办公司你也可能亏啊？是亏了你可以不交啊，你赢了你就得交啊。亏了就不交了哦。只要他说我是专业 的，有赢了就要抽。对啊，你是职业的嘛。但问题是怎么来界定这个专业？这个就你因为其实专业的赌徒很多，有很多人整天在靠赌吃饭。对不对？他你没人叫他专业，他自己在那里专业。他现在是主要是，指责他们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是数学家，他们呢不仅是一般的热忱，不仅是这个工作时间的专业，而且运用了他们的专业知识，可能也运用了一些他们的研究的什么手段。他们不是靠投机的，他们是很科学的计算出一些 pattern， 就是一些模式。我觉得这才真的是学以致用啊、你说是不是、他们终于让这个数学走出了象牙塔，是吧？发挥了它应有的作用。我刚听到一个朋友做金融研究的，他说那其实是没什么用。他说金融研究里面搞出很多模式，搞了很多啊。他说其实是在研究金融的问题上，他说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用处的。我在想，他就是用错地方，他用在赌业上就好了吗？对啊，对，因为以前也有人写了书嘛，经过种种的统计，然后告诉我们全世界一样的，全世界的那个财经专家所说的，完全跟你丢一个铜板，然后来决定买还是不买，卖还是不卖哈，其实一样的效果是一样。因为投资这个事情啊，除了你的判断以外，还牵涉到别人的判断。你觉得要买，然后别人全部要卖，那股市就垮了。
那个互动性，那个不确定性是你无法掌握的，所以那个种种仅供参考啊，没有什么专家。这个赌啊，像我们这种啊，这个小户人家的，我们就很难能够理解。我不知道外国人了，可我听说的这个中国人这个赌性啊，可真的就是说，这倒是。哎呀，我已经听着，就因为都是我认识的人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大老板，你这么聪明的人，你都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！这么聪明的人，他十几个亿的这个家产呢，过几年没有见到他，跑路了。和朋友一说，说来说去啊，他就是赌。这你知道到澳门哈，几千万几千一回去就是一两个亿的这个出入，就赌输了赌光了，有的是赌球。哎呦，我说这咱真想不到，我甭说我就是有一个亿，嘿，我拿出10000块钱赌就行了嘛，对吗？对，我觉得可能就有人说中国人爱赌啊，跟一个理由有关系，中国人相信运气。所以一般像中国人迷信嘛，喜欢那个风水算命等等，你相信运气的人通常就爱赌，赌是最快的方法让你体验有一个很神秘的力量。你不爱赌，可是你总赌过钱啊，对不对？你赌过钱没有？赌钱邪门嘛，赌钱的人一定感觉邪门。我以前也提过那个胡诗啊，大学问家胡诗先生啊，他陪他老婆打麻将，他最喜欢讲一句话，说麻将牌里有鬼，对不对？胡诗先生一辈子讲求理性，讲求什么什么文明科学哈，可是他一打麻将他就说，诶，麻将牌里有鬼，这邪门。说得好。那你赌钱呢，你很快马上一压下去，10块钱100块10000块哈，你感觉你跟一个命运运气来对决。我觉得那种快感对于中国人喜欢迷信喜欢运气这种心理很有关系。不是不计后果了吗？你不记，我就是你比如说你像后果是记了，文涛，不是我们去赌你肯定啊，对，我也会输光，但是呢我是有个限额的，比如说今天我说我就赌10000块钱、输了还是赢了就是这么多啊，没了就走。那他们这个不过日子了，你起全家家产都，首先我们要这样讲，赌是人类的天性，对不对？全世界的人都有赌，古代文化都发掘出来的都有赌。可是你们讲中国人特别喜欢赌，我在拉斯维加斯旁观过一个40多岁的一个中国女人，穿的也很普通，真的很普通。你想象得出她是不会去买特别贵的超级市场的东西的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女人。我看她，我就眼看着她输，就是在21点的那个地方，就大概不到10分钟的时间，就5-6分钟的时间，4000美金输掉了。但是他也没什么特别大表情，就闷闷不乐的就这么跑掉了。我就在想，你拿来自己用不好吗？你的4000美金可以做很多事情了。但是为什么呢？佳辉刚才讲的这个，我联想是不是这样，就是说我们中国人现世啊，就是没有来世，就是很多人，所以得到的东西就是绝对的好。我假如赢了，我就是绝对的成功，这样我就跟命运搏，我这个巨大的快感。假如你有一个另外一层考虑，就是说你不该得到那么多东西，你突然得到很多东西的话，你会付出一些别的东西，你会遭到一个什么东西。假如有一个冥冥之中有这么一个信念在的话，对赌的热情会不会就有所限制，有所降低？这是不是中国人喜欢赌的一个原因？就是中国人彻底赢，比方说我赢了，哎呀，赢几百万，那就是这是绝对的，这个是绝对的成功啊。其实我觉得中国人啊是很性情的，就是咱们老说这种性情中人呢、我老觉得中国人很性情，其实西方人是比较理性的，对吧？中国人这种性情你看表现在赌场上，就是什么不过了，就是天昏地暗，没有别的世界，中国人有的时候能这样。甚至你比如说呀、有时候个别这个男的真的也能，就是说是这个不就跟着一个红颜呢，找着一情人不过了，什么都不管了。他就是那一下子，其实事后他可能也后悔，但是呢，他这个性情中人有的时候，你比如说在赌场上，当时这下子叫对搏，对吧？全压上，这个孤注一掷就搏一下，他那个时候啊，达到了一种我觉得形神合一啊，这个高度集中。心无旁骛的一种很高的境界，你知道吗？这样广告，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。
哎，因为讲到赌，我是有发言权啊。你是赌神吗？不是赌神，我是病态赌徒。我以前是病态赌徒。你刚说了什么天昏地暗、不眠不休的赌钱啊？我听到你明明在讽刺我嘛，还在说我。最多一次赢过多少？不可能赢。没有过。我们是输掉多少？啊，那太多了。那我们病态赌徒啊，赢我们不会走的，因为你不舒服、不快乐，你赢钱是不快乐的。一定要赌到你输钱、缺钱，在追那个钱的时候，你才是高潮的。一定要把全部精力都用完。你知道，我平生第一回去澳门，就反映出我是个有远见的人。就是我一下船呢、啊，我就买了回去的船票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到最后，我告诉你我是怎么回来的，就是我只有这张船票了。然后坐船回到中环码头，然后打电话，半夜三四点呢。打电话把同事叫醒，说：“哎，打出租车来接我，回去连出租车的钱都没有。”那就证明你不是赌徒的。我永远不买回头票的，因为我就知道我一定要跟你拼命了哈、啊！要么我要么输光了，我就跳。要么买游艇回来，在澳门跳海。因为我曾经你说我最高输多少哈、啊？我忘记了，可是我记得我不眠不休赌了三天。而且很好玩，是在澳门用站的，没得坐的、那时候没有那么多新的赌场嘛，赌牌九、一群人站在那边围着一张桌子，很好玩。赌完三天之后啊，站在那边我一看，原来又是你，三天以前是你，又是你，又是我。原来整整三天我们这一群人不眠不休，不拉撒尿，不吃饭，就站在那边赌。我觉得刚说文涛说不明白啊，你也说不明白为什么要输几千块美金。我告诉你啊，赌徒啊是世界上最乐观的人啊。当他压那一把的时候，他不会想着输的，他一定想着说给我这一把一定赢回来。而且赌徒是这样看的，在他四千块美金，在他眼中不是四千块。我每次压我都想着说，哎，我这盆假如赢了，我继续全部压下去，再赢了我全部压下去，等于是说那四千块美金，假如我赢了第一盆变成八千了嘛，第二盆我压八千，再赢了那变成一万六千，我再压这三万二。所以我们赌徒的价值观是这样，对于钱金钱的看法哈，四千块美金在我眼中是三万两千块美金，我们是很乐观的，不会想着说输了怎么办。哎，我们不会想这个问题。你说的有科学佐证。你知道最近啊，这网络也有好的东西，就是有个东西叫 TED， 就是美国很多搞一些名人呢、演讲很短，10分钟20分钟，但是网上有很多义工啊、就给你翻译成中文字幕。他们推荐给我，我看了一个美国一个心理学家做的一个演讲，叫乐观的偏见。他研究啊，我们这个大脑里头啊，左边额的这个地方有个地方啊，管把事情估计的乐观，相对的右边呢是管这个悲观。而人的本性呢是容易乐观，比方说啊，明明美国的离婚率是40%，可是你问每一个要结婚的人说你觉得你们有多大概率会离婚，都会回答你0%，我们不会离婚。就说人的本性是倾向于认为啊，倒霉的事儿都轮在别人头上，我是会好的，这就叫乐观偏见。美国人不是前一阵不是99%对1%吗？其实很多人示威嘛，他们说他们是99嘛，然后是1%嘛，然后这1%呢，我跟你讲两点。第一呢，哈佛的学生啊，就把自己关起来，把校门关起来。他们说你为什么不游行啊？他们我们不就是1%吗？然后在社会上做调查，你知道什么呀？有17%的人说他们是1%，对，就是这样，这有毛病吧？在中国绝对不会这样。我觉得中国如果说5%，中国社会上有5%的人是有钱的，95%是穷的。你在街上去问，谁都逃掉，谁都不承认这个5%的。对，美国有17%的人说我是1%，这个就是你说的乐观的发达。但是你知道，这个更奇怪的是啊，现在这个科学家他们已经发现是可以控制的。就只要用电极啊来刺激你，给你通通电，你就可以改变。因为这会很危险，你知道吗？你老认为我喝了酒开车没事儿，这很危险。可是最终这涉及到一个伦理问题，就是说我们要不要改变人类的乐观偏见。可是最后发现呢，乐观偏见呢
对人类是利大于弊。对，总体来说就是你不要改变的，因为你看啊，他这里边就讲了说，有的时候我们会说这个把事情啊想往最坏处想有好处，因为什么呢？如果真的最坏了你也能接受，如果好了你还会惊喜。嗯，这个道理被科学调查否认了，嗯，不成立。相反，生活比较快乐的人往往都是啊比较乐观的，就是期望值比较高的，他以后获得机会的不是他会认不是，但他会认为呢，哎，我认为我会成，如果成了那么说明我对啊，我就真的会成，如果没成呢，他会认为哦这次运气不好，下次一定成，失败是成功之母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而且至少是乐观，乐观有助于健康，所以他的最后的结论就是说，这个乐观偏见呢，你既要知道它的危险性，但是呢保持这个乐观偏见哈是好的，只要不要进赌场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听了你讲那个乐观机制以后，我终于明白了我们为什么常常在这里聊国家大事了。我没明白。你还没明白？嗯，其实是没有用的，可是我们这么多的来批判贪腐啊，指出社会问题啊，其实我们太乐观了，你知道吧？我们都在盼望着我们的谈话对整个社会会有好处。你看，这个就是乐观主义精神在起作用。对，要是我们都靠右边控制的话，我们早不说这些话了。我们为什么花那么多时间坐在这里？就是因为左边发达。左边发达是吧？那是你，是那是他。你像家辉就是右边发达。家辉现在刚才说了，他就准备向这个中纪委爆料，他多年在澳门赌场啊见到过一些这个官儿，是吧？他今天就准备来说一下。哦，没有，因为那是其实不太好的一个习惯。我现在不去赌场哈，我戒赌戒了十年。十年以前我经常去赌场嘛，你找不到我在家，通常我在赌场那边。对对对。那在赌场，我通常有一个习惯。澳门的赌场呢，有些赌厅啊，豪华赌厅，每一把是压五万、十万的，我是没资格去赌，可是我可以去看哈。我通常去赌场穿得蛮体面的哈，他们也不知道我没有钱可以赌，可是我进去他们不赶我，我站在那边。我最喜欢看一些人啊，一看就是内地来的小官、中官、什么官啊，坐在那边赌钱、赌扑克牌，拼命。然后一压一推一个筹码，就可能是五十万、一百万。嗯，我心里想，你钱从哪来的呢？那应该就是对那个尼玛，尼玛，尼玛，那个尼玛嘛，他根本不用不用付钱的那个尼玛。那我心里呢，我觉得我后来想想，我蛮觉得不太好的，蛮惭愧的，很阴暗。因为人家在拼命的时候看，总是希望来一个 ace， 来一个 king， 来一个什么什么 kill 这样，我心里就喊来一个二，来一个三，爆包，希望他爆包这样，一直在诅咒他，心里还想着说。因为你输掉啊，我看你转身回去就可能被双规被抓去枪毙。可是你要换一个角度看，当你揍的那个二出来以后，又一笔国家财产损失，是赌王又赢了。是啊，徐老师，我跟你讲，就还是这个乐观偏见的。嗯，我那个在文道派我都讲过，你说这个人都有乐观偏见，拿公款啊一个亿是单位里的钱，他说最后抓到他说你怎么想？他说我想我到澳门，我压一个亿。我赚一个亿，我自己留一个亿，我再把一个亿还给单位。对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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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这是典型的乐观偏见。对，那么他想的好像很合逻辑，对吧？那个云顶，马来西亚云顶，嗯，对，专门有厅，就是都是这样。新加坡现在也是那个最豪华的酒店里边的开出来的厅，专门就是来接。有一个厅是布置的跟大会堂似的，红的彩啊，就看得出来他是专门特定用户。我真的，你不是开玩笑，我觉得中纪委要调查一些案子，跟他们要有，当然要有了，肯定当然有。那个谁，就是沈阳原来原前不仅前几个的一个领导，就是在那儿给发现的嘛。对，中纪委委有中纪委说不准了，有派人来的，站在那边卧底的吴建涛。我那时候看那些就站在家辉身后。我估计那十九个澳洲数学家，他们被迫交了钱以后啊，他们也有用，他们有两条出路，一条呢，赌场会招募他们。嗯，要把他们这些科学方式啊为赌场所用。你以为赌场发展到今天，对 对, 对，他已经运用了很多科学成果了。你怎么？所以他们一定会为赌场工作，要不然他就为中纪委工作，对不对？这也算是澳洲中纪委，澳洲为中纪委也算是为人民做点贡献。对，我那时候说看到那些官啊在赌钱嘛，我诅咒他们嘛，很凑巧，每次通常我诅咒他们一定输的。有一次我看到一个官啊输了一大把。之后他怎么样？你怎么哭啊？
掏那个里面掏一张卫生纸出来擦眼泪，哎呦哎啊，我心里就觉得哎呀对不起对不起，一定是我诅咒你输了，可能他回去就被枪毙啊，他是潜亏你知道亏亏空了吧。这个思路啊其实是非常广泛，就是你讲的拿国家的意义来出来做别的事情，赚到的是他的，对，赔了他这个是他吃亏了，对不对，他没想到现在除了去赌以外，现在另外一种赌就是买文物啊，对，也是用国家的钱，下面的公司我买一个齐白石的画，那就保险了，一亿总是一亿，那齐白石总是齐白石，但是变成两亿呢，那多下来的呢，咱们操作的人就有的分。所以为什么现在的文物市场很多国家的资金悄悄的转转的下去，就是你讲左边脑袋发达，你这个就是这种文物啊，跟这个确实就更有关系了。他们说啊，当年的那个盛宣怀，你知道那个吗？中国的那个红顶子的商人，怎么行贿啊？有个官员家里有张唐伯虎，他花3万两银子托人买他这张唐伯虎，买来之后呢，再把这张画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》，这加倍的快乐，有人继承啊，今天就有人在继承啊，就是。